与刘备互为犄角，此乃我心腹之患。主公，我有一计，为驱虎吞狼，可解主公之忧。哦，请奉校细细说来。袁术称帝，主公可下天子诏，令刘备讨之。那刘备自取大义，必不能拒。 而一旦刘备前往，徐州必然空虚，此为阳谋。此时主公再下一封诏书，命吕布为徐州牧。那吕布不甘屈居人下，定会趁徐州空虚起兵攻讨刘备，此为阴谋。如此不费一兵一卒，便令二人自相残杀，奉校果然妙计啊！主公谬赞。 都传来圣旨，令我讨伐袁术。大哥，恐怕此乃曹操之计，去不得。袁术谋逆称帝，自当天下共讨。我既为汉臣，岂能抗旨不遵？若大哥执意要去，我便随大哥前往。只是不知何人可守城。小弟愿守徐州。 你守不得此城，你酒后刚强，为兄怕你酒后误事。俺自今日起不饮酒，不大军事，请大哥放心。还令你早晚少饮酒，勿致失事。 取而代之。 早已无可救药，尔等迂腐之人，懂什么？<笑>主公，我已率大军来援，刘备匹夫，休得逞强。今日不可力敌，先退。八十担惊，吾有何惧？ 吩咐我少吃酒，尔等今日且随我一醉，明日各自戒酒，助我守城。将军恕罪，鄙人。
从不饮酒。刺杀汉如何不饮酒？我要你吃一盏。将军恕罪，某实不能饮酒啊。你违我将令，该打一板。将军息怒，看我女婿之面，且饶恕我吧。你女婿是谁啊？吕奉先师爷。哼，我本不想打你，你既拿吕布来唬我，便偏要打你。来啊，打！近日总是闷闷不乐，不知为何如此伤心。将军，那张飞酒后撒泼，竟对将军岳父行了军法。白眼贼，欺我太甚！朝廷既已封将军为徐州牧，取徐州便是名正言顺，今日徐州城中空虚，此时不取更待何时？好，即刻发兵。天下不平，与君戎马。